行情到早，欢迎收看今日8月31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一开始，咱来关心新竹县的宝山乡上溪村，有一个80岁的老阿嬷昨昏出车祸，上病院时做 PCR 检测，结果是阳性。新竹县的卫生局唔敢大意，遂启动防疫。昨暗一困头是体检196个接触者，初步检验结果拢是阴性。伫上溪村办公室外口，上百位当地民众收到村林长的通知，直接排队等要做快筛。新竹县卫生局也派快筛部队伫这栋大楼内面设点，为民众做快筛。一位宝山乡上溪村87岁妇人，30因为车祸送病院 ，PCR 检测的结果是阳性。虽然 CT 值伫咧临界点，抑阁有待病复验。不过，因为因两个后生分别伫咧便利商店一个餐饮业服务，卫生局正注意，遂启动当地快筛作业。为了要防止可能的疫情浪胖，一直到30暗，快筛部队总共体检196位民众，结果拢是阴性。卫生局讲，宝山乡这个个案的详细情形，统一由指挥中心公布。相关疫调也正伫咧进行中，所以暂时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来关心，大学是伫9月中要开学，台已经宣布讲，校友有关1万的快筛试剂要提供予大学拄一拍的新学生，也佫有住伫宿舍的学生会当免钱做体检，卖看需求敢要佫加买挂。台是表示，医风社注射率即卖也无悬，所以学校嘛会传好体检的量能。目前有校友真热心，捐出1万的快筛试剂要予学校。学校即摆是决定要予打一拍的大学生学生，也佫有住宿舍的学生来做体检。若是验出阳性，就要随启动防疫措施。若阳明交通大学是打算伫学校内底要设快筛站。清华大学是提供予学生快筛试剂，予学生囡仔开学进前会当自我体检。来关心台中有一个查某人，顶礼拜5住高端预防社，经过2天了后，伊是出现目睭掉白钱、未喘气的镜头。卫生指挥中心表示，送病院了后状况稳定啊。即马嘛要调查讲，敢甲预防社有关系。另外，高端预防社第6轮报道去注射率是86%，甲前5轮比起来是有较少淡薄啊。台中市卫生局证实，一名社区女子27伫国军台中总病院做高端疫苗，29下昼出现目睭长白鳞、心跳紧甲无法度喘气等症状，前往急诊就医。我们就是为了响应政府，但是一个好好的人，就是突然之间有这种反应，其实我觉得这样的风险还是很高。社区女子经过各项检查，留医观察，但症状较好了后，已经返去厝休困。指挥中心表示，会继续了解敢是甲疫苗有关联性。心电图跟抽血检验都没有明显异常，所以到底是不是他的疾病的诊断到底是什么？可能还要再做进一步的一个了解啦。指挥中心统计，过去3天内，国内自新冠肺炎疫苗了后发生不良事件，通报有120件，包括8例死亡个案，其中4例是自莫德纳，2例 AZ， 2例高端。目前高端疫苗开始治疗后，累计发生6件死亡个案。针对外口风车高端伫人体临床试验排除19类对象指示部分。指挥官陈时中回应，每一个临床进前的试验拢依照法规，强调排除并无代表袂当做。那19类大概就是基本上就是慢性病怀孕，那基本上慢性病就是 B 肝、C 肝免疫这不足的相关等等的，就在实验被排除的对象，并不代表这些是禁忌症。受到技术因为治疗后发生不良事件，甲 BNT 疫苗将要到会的有其心理影响，指挥中心证实，高端疫苗注射报道率是86.53%，比起前几轮自 AZ 也是莫德纳疫苗的报道率大约90%是较低一寡。到礼拜2为止，国内已经有64,662人注高端疫苗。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保护乡亲知，阁有预防社要来啊！这是今仔日华航会对泰国载一批 AZ 预防社送到咱台湾，按算是伫下晡3点25分会送到桃园机场。这已经是4天来第3批预防社到位。来关心一个互人唔甘的消息，这是人缘真好棒球协田厂的球星王光辉，昨昏因为癌症过身，食到56岁。球团是表示会甲家属讨论，嘛会协助处理后事。
他打击是有策略性的。抓第一个球，结果扫到了右半边。大力公展现满满的自信，兄弟球队面将王光辉伫日后4年退休，留落真侪记录。佢伫30岁起，因为家境过身，享年56岁。刚开如果说我们的职棒打了100年、200年，中华职棒延年的打击王是我来讲。这个我感到骄傲。王光辉是花莲阿美族人，1988年捌入选汉城奥运棒球中华代表队，也是兄弟球队的创队元老，连续13摆入选名青队。伊2004年退休了后，转任兄弟队总教练等职务。2019年转往业余体系担任教练。对过身的消息，棒球界的朋友拢感觉真艰苦。我们都知道他状况呢，因为一直有听到就是身体不好的一个情形嘛。对，只是说没有想到说会那么严重啊。他们也没有特别的讲说是怎么样，然后也不太希望我们太多人去打扰。他是我辅大学弟，但是我想我跟大家都一样，知道他是一个非常有人缘的表现非常好的一个球员。伊的后生中信兄弟球星王维信也发文表达不甘，佮感谢父亲是遐尔好的前辈教练甲模范。队团表示希望大家互家属一点仔时间甲空间，会甲家属讨论了后协助后续相关事宜。记者综合报道。做伙关心天气，提醒乡亲，今仔日早起恒春甲台东有局部大雨，若北台湾日是高温烧热，做伙看云图。今日受南平云系影响，伫遮方面的台东甲恒春，不时拢有局部地占阵雨，也是雷公雨。气象局嘛发布大雨特报，大雨嘛影响空军伫屏东的汉光有演，亲像是因为落大雨，地势跑道是伤骨啊，一只 F-18V 战机冲出跑道，加载无人受伤。若过到了后，伫桃园以南抑个山区嘛有局部地占雷阵雨。日时的时，伫北台湾是较暗有热，湘北甲桃园会到黄色的高温灯号，高温有机会会到36度。过到了后，伫山区会落西北风，另外明仔载要开学，伫太平洋高压这部分会小可减弱，各地过到了后会落西北风。中南部甲各地头的山区，午地时间是强降雨，所以明仔载出门要会记得早雨伞。明仔载9月初1要开学啊，因为防疫的关系，即马学校是爱加传假帮，因为假帮囡仔拢爱有需求量真大，学买。国教署是表示讲，若准学校假帮的数量无够额，囡仔咧食豆的时就爱保持社交距离。若疫情较严重、较食力的上北市是挂保证，讲因开学进前一定会传好势。你要开学啊！新北市长侯友宜到江翠各中视察校园防疫准备，固定开学指引，家长甲人客袂使入去学校，而且佫提供33位体检服务，5.4万的快筛试剂。毋过校园场地甲儿童游乐场暂时无开放。侯友宜是保证开学前假帮拢有够用，国教署是讲，伫通风良好、中到等维持社交距离，就会当毋免用假帮。午餐的隔板开学前会全市到位。可以让孩子们能够把防疫做到位，维持用餐环境的通风，并可使用隔板入座或维持社交距离用餐。台北市大宴假帮准备率会达到100%，佮公布各项指引。音乐课暂停吹奏类课程，科学课暂停用片还是用气味的实验。运动课袂使看班还是看校练习，以一人一个教学用具为原则。9月初开始开放篮球、手球佮排球单人练习，游泳暂慢实施。家政课避免用同一个碗盘分食还是做伙食。课后还是辅导、社团、机能训练继续办理。不过9月30号前暂慢规划校外教学活动。台北市估计有15%的学生囡仔会请防疫假，防疫假是以2礼拜做一周期。可以先请两个礼拜的，你也不能一开始开学第一天说你要请假一个学期，这个2个礼拜的请假我们是不列入出勤记录。用餐了后洗喙齿，因为室外洗手台的数量无够，国教署也伫16发函予各县市政府，学生囡仔会当坐伫座位让较远的洗喙齿。要采分流保持社交距离，幼儿园可以在取得家长同意呢，以班上的这个人呢开水来漱口。那室内的洁牙因为有隔板在，所以的确是可以采用有2个漱口杯的方式，在室外洁牙那个洗手台能够保持安全距离，用分批
分流的方式。9月7日伫要开学啊，疫情较严重的双北，原来积极提高教师注射率，谨慎来防疫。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高中以下会开学，那大学是9月中嘛要开学。目前教育部正在研究校园内底的防疫指引，包括上课的方式、健康监视等等。那坐伫教室上课，可能嘛限制一间袂使超过80个人。另外，即马嘛有风声讲有一寡大学的入学体检的项目，打算要增加爱做 PCR 也是快筛。伫休热期间，学校内底人无济，不过9月就要开学啊。大专院校嘛，申请平真案当伫准备。教育部即马伫建议大专院校校园防疫管理的指引，内容会包括教学、上课方式、甲健康监测等等的内容。目前当伫征询专家学者的意见，有风声讲实体课程会以80个人为限制。因若新的学生入学的健康检查，会当甲 PCR 甲快筛包括在内，不过袂当真做入学资格限制。疫情防疫中心能够对于全国的快筛剂，能够以比较优惠的价钱，因为这个只要转嫁给学生或是给学校是一笔非常庞大，因为它的期限非常有限。它可能是要每个礼拜或2个礼拜方面就要快筛一次，上课的部分采用固定的座位，我们再透过 APP 的方式让他更了解大概是属于哪一个固定的位置。学校这边按算要开发 App 软体来管理学生上课坐的座位，因为目前建议的开学指引可能会要求学生都要坐伫固定的座位。真久无上实体课程，学生是真期待，不过疫情变化真大，也是加减的烦恼。还蛮会想要跟同学见面的，但是又因为疫情关系，所以会担心说会不会有就是安全的健康风险之类的。选修课会坐哪里？有固定位置？这样还蛮方便的，还可以模型那些的现场做比较好给教授看。针对开学了后上课的模式，各间学校嘛持续伫规划，可比清大甲阳明交大，当伫研究新的学生甲旧的学生入学的日子，敢爱分开。中正、成大、台中科大等等的大学，嘛伫考虑先为线顶上课开始。也若放假大型的课程，是规划分配让礼拜来上课。也若台师大嘛持续使用手机 App， 互学生记录体温，使用数位通行证。也若搁较幼路的部分，袂少学校拢讲，都要等教育部公布指引，才开会讨论，会甲防疫措施甲准备做好周至，迎接新的学期。记者综合报道。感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明年的基本工资也有军公告的薪水，有可能拢会增加。加薪水的幅度，达拍算是3%。军公告的部分大约是需要加200亿的经费。来看联合报，咱台湾头一个全英语国际影音平台台湾 Plus 伫昨天起稿，总统蔡英文嘛有用英语录影祝福。总统是表示，透过这个平台讲咱台湾的故事是真鼓舞人心的代志。台湾 Plus 是全英语、全影音串流平台网站，内容包括新闻、生活风格、文化、科技、自然5大主题。来关心中国时报，交通部的观光局打算配合进行5倍券，发行112万份国内旅游券，每一张的名额是1000块。原本是限制讲，敢若会使向旅行社买过暝行程，不过这是引起民众的反弹，认为安尼规定伤过死。观光局一站已经改啊，宣布讲除了用伫旅行社，嘛会使用伫观光旅馆、观光饭店、民宿、观光游乐业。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3个本土病例，也共有5个大病入境的案例，无人死亡。针对咱国内出现头一个国内台湾技师做过预防针了后，嘛是去袂着。指挥中心是表示讲，经过疫情调查，技师住的防疫旅馆拢合格，而且伊嘛无特殊的接触史，目前也咧找找感染源。另外，日本莫德纳预防针出问题，甲捷克送互咱台湾的是同一个大工厂做的。也毋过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咱这一批无受污染，并无牵连。新冠本土疫情38日新增加3例本土病例，个案分布拢伫新北市，拢毋是居家隔离期间阳性的，无新增加死亡个案。这3例本土病例有1例已经知道是有感染源有关联的那2例关联不明那持续做疫调针对咱国内出现头一个国际航空技师突破性感染，陈时中是讲，这个技师已经注2剂 AZ 疫苗，而且满14天以上，也考虑26个接触者进行 PCR 的核酸检测，已经验24个人全部阴性，另外还有2个人也未验。
根据航空公司的一个报告，有检视它在境外的相关的旅社，那旅社也是合格的旅社，那它的也没有什么外出的接触也不当的接触都没有。不过详细的原因我们要持续的在调查。另日本传出抑搁伫自的莫德纳疫苗有部分会当看到杂质，所以停用。这批疫苗甲一批所送来的3万剂莫德纳疫苗，同款拢是西班牙代工，引起外界关心。但是中特别说明两个无关系。这一批它应该批次跟日本的相关是无关了但是我们每一批进来还是要做检验封签。那检验封签不管是从外观、内容物、酸碱度那细菌的培养等等。都会完整的来做。另外，民众也关心民间购买精送的1500万剂辉瑞 BNT 疫苗，未来是不是会开放，互人换款注？但是中是讲，专家认为 BNT 等 mRNA 疫苗会当换注，不过都要看进货量来考虑。若是日期间改到后礼拜1 9月7日到期，但是中是讲目前也无要做大幅度的改变，伫疫苗注射率也未到60%进前，未考虑其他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若辉瑞 BNT 预防车上紧伫即礼拜会送到咱台湾。行政长苏贞昌是爱大家放心，讲政府一定会安排少年辈大声注射。另外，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嘛提醒政府一定爱量早传好明年的预防车，甚至佫讲伊有向 BNT 公司争取明年爱保留3000万吨互咱台湾。也毋过政府是应讲，咱明年政府已经有注文2000万吨莫德纳预防车，感谢郭台铭的提醒。29个标出13例本土病例，其中还有包括学生。加上9月7日就要开学啊，学校的防疫即嘛是第一要紧。苏贞昌讲，应该会当互少年人嘛会当注疫苗。现在疫苗也陆续将到货，应该可以往更年轻的族群施打，请大家放心。苏贞昌强调讲，明年采购疫苗的代志，政府已经有量早部署。因为伊讲，鸿海集团的创办人郭台铭伫人面册甲政府提出建议，采购疫苗的策略应该量早传好变。希望头一批 BNT 疫苗会当伫9月份中秋节迄卡到小连线送来台湾，至少到11月份的时阵，拢会当逐礼拜有回到位。目前今年已经有答应会送到位的，差不多是800万至900万吨。如果以单纯就是说要打第3剂的话，其实我们现在的量是够。指挥官陈时中讲，采购疫苗需要一寡定数，都要看整体量，抑个明年的需求。目前已经有订2000万吨的莫德纳疫苗，基本上要做第3吨应该是有够的。不过疫情是一直在变化，考虑供应甲时间的问题，买疫苗的数量会比原本预估的数量抑个较侪一寡，嘛会买其他的牌子来分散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大，目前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亿1千万例，死亡人数是超过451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8例，目前咱台湾加强15991例。中国的病例有94000多例，香港超过12000例，日本是超过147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3900万例，印度是超过3200万例，巴西是超过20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673万例，法国是超过682万例。镜头来澳洲，澳洲目前是采取严格的边境管制，严格嘛是互调查病毒软入去。人口上侪新南威尔斯昨昏是新增加1300个确定病例，创下新高。若澳洲的希腊最近是强制要求医护人员一定爱注意防射，也毋过这是引起部分民众的不满。伫前2天后发起街头示威，尾也是演变做警民冲突。警方伫咧雪梨海边甲无挂水烟的民众抓来，现场开罚单。雪梨都会区自6月底以来实施严格防疫措施。要求民众要遵守居家限制，鼓励伫咧厝内上班。不过最近2个月依然无法度控制Delta病毒。We had 1,290 cases of community transmission, and again, more than 80% of these are in southwestern and western Sydney. 雪梨所在地新南威尔斯州8日单日确诊人数创新高，要到1300例。全国死亡人数破1000到1003人，当局担心，若日搁再落去，当地医疗体系伫咧10月会拄到庞大压力。这么上重要的是，民众赶紧自我防射，降低动静断线的几率。
Vaccination is the key for us in terms of our freedoms and in terms of reducing the rate of spread of the virus. 澳洲虽然即马有一半人口至少做过一剂有风险，不过做过2剂的只敢若3%左右，离7成群体免疫的目标还阁真远。来看希腊政府为了要防疫，强制第一线医护人员爱做防射，相关规定2月开始实施。目前已经有无愿意做防射医护人员被强迫休假，也无配合的安养院工作人员被停职，引起民众的反弹。礼拜有7000多人到国会头前抗议，因会到希腊的国旗抓着标语，强调唔是反对疫苗，是反对法西斯主义。 Όλος αυτός ο λαός είναι ένα, είναι μόνον ένα, ενάντια σε υποχρεωτικότητες. Όχι στις υποχρεωτικότητες, όχι στις απολύσεις. Αυτό ζητούμε. Τίποτε άλλο. Κρατάμε την ελευθερία της χώρας μας ψηλά. 不过到暗时情形失去控制，有民众等物件攻击警察，警方是用催泪瓦斯加水条赶人。希腊全国1100万人口，有超过一半已经做过2剂有风射，不过点下变种病毒的威胁依然真严重。伫礼拜增加1582个病例，死亡人数已经超过13000人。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 上新的消息来关心，美军撤出阿富汗全部的行动，伫咱台湾时间今日半暝3点半全部结束。美国嘛证实讲，因一个人拢无留。美国伫阿富汗20天的军事行动正式煞过。Thanks, John. Good afternoon, everyone. I'm here to announce the completion of our withdrawal from Afghanistan and the end of the military mission to evacuate American citizens, third country nationals, and vulnerable Afghans. The last C-17 lifted off from Hamid Karzai International Airport on August 30th this afternoon at 3:29 p.m. East Coast time. And the last manned aircraft is now clearing the airspace above Afghanistan. 过去几天撤军行动，大家拢伫咧注意是毋是有法度伫咧期限进前全部拢撤出。国家离啦，喀布尔自杀炸弹攻击，国家增加无确定性，而且又该处理恐怖攻击。Tonight's withdrawal signifies both the end of the military component of the evacuation, but also the end of the nearly 20-year mission that began in Afghanistan shortly after September 11th, 2001. It's a mission that brought Osama bin Laden to a just end, along with many of his al-Qaeda co-conspirators. 麦肯锡讲，这项任务的代价是2461位美国军人，也个公民死亡，超过2万人受伤，也包括顶礼拜和 ISS 自杀攻击里死亡的13位美国军人。 Every single U.S. service member is now out of Afghanistan. I can say that with 100% certainty. 麦肯锡讲，伫最后一天的撤离班机，拢无美国公民上飞机，真有可能一个人留伫咧阿富汗。美国一直到最后一个伫咧找人，就伫美军全面撤出的时阵，喀布尔市区传来一阵一阵的庆声。英国广播公司 BBC 报道讲，真有可能是塔利班伫咧庆祝。公司新闻吴玲编辑。 阿富汗目前是由塔利班掌控，塔利班嘛保证讲，伫今仔日美军完成撤离了后，嘛会继续开放予外国人入去。假使阿富汗的人民想要出去、想要离开，因嘛袂阻挡，会当自由出入。啊，那英国甲法国即马是有向联合国建议讲，爱伫阿富汗设安全区。 阿富汗撤离行动进入最后阶段，各国积极赶伫期限内撤出人员。即马法国甲英国已经决定要向联合国提议，伫喀布尔设立安全区，互人道主义撤离行动继续进行。 Un projet que nous allons continuer de porter. Je pense que c'est totalement réalisable. Le travail de la France et de l'ensemble de ses partenaires est très clairement de tout faire pour assurer la sécurité des opérations humanitaires. 不过，这项提议予塔利班否决。塔利班发言人强调，8月31日了后，持有有效文件阿富汗公民拢会当自由旅行，所以无必要成立安全区。目前外界对塔利班街头外面抱着怀疑的态度，这也直接冲击阿富汗境内人。无国界医生组织表示，伫塔利班控制喀布尔了后，国外的捐款减少，若状况继续恶化，医疗体系随时崩盘。 另外，塔利班也召开会议，呼吁受过教育的专业人士重新回到工作单位。佮答应符合伊斯兰教义的政府恢复高等教育，同时予女性也受教权。
邦基到科索沃机场111名阿富汗难民，大部分是女性甲囡仔，赶着行李行至停机坪，一落机就先让体温，sau来将暂时待伫离首都普里斯丁纳40公里的美军基地附近。We wanted to make them all just not feel welcome, but most of all to feel safe after the horror that they have been going through. 科索沃政府甲美国大城协议关系做过境国家收容2000名阿富汗难民，未来几天也会有邦机陆续到这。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来关心爱达风台影响美国，造成1个人死亡。伫纽奥良有超过100万户失电。美国总统拜登是表示，若准备恢复正常，可能要几礼拜时间。包括路易斯安那、密西西比这个挖墨西哥湾的所在，4个拢是大风大雨，一直现海化，也甲厝顶吹甲拢翘起来。虽然爱达风台为登陆前的4级降到3级，不过专家也是呼吁民众袂使无注意。美国的国家海洋甲大气总署 NOAA 提醒讲，风台可能造成的灾情，袂使干那看中心最大风速，外围风雨也可能造成真大影响。This storm continuing to want to be so strong. I mean, think about landfall just hours ago, and even after landfall, this storm looks as healthy as it has at any time in the last day or so. 气象专家进一步讲，除了大风大雨，海水倒灌更加是袂使无注意，因为沿岸上济会甲4.8公尺，挖近2层楼悬，沿海较低所在影响上大。风台登陆是伫美国时间29礼拜，也就是卡翠娜风台侵袭墨西哥湾16周年的日子。迄年5级的风台造成1800多人死亡，经济损失至少1250亿。恐怖的记忆到即摆还阁真侪人会惊。伫卡翠娜风台过了后，联邦甲州政府用真侪钱，想要改善纽奥良的爆花。过去几年有当时出现的大海涌，确实有防护的效果。不过风台是无共款的，纽奥良的爆花当面临完港以来上严重的考验。公司新闻齐家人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军撤离阿富汗规个行动已经完成，联合国的安理会嘛通过决议案，要求塔利班爱互人民自由出入。来关心美国疫情野悬，确定病例日头增加。欧盟第昨昏是决定要甲美国刷出安全名单，无必要唔好去。来关心南非发现一款新的变种病毒，传染力可能是搁较高炭、搁较高危，而且有可能连注意放射拢无效。镜头等下国内来关心非洲猪瘟。非洲猪瘟病毒走私鸦片已经入来咱台湾，真正是掠到越南内的月饼、猪肉鸭内底验出病毒。若顶一日伫桃园，嘛掠到一个附近人走私越南月饼53盒，内底嘛有非洲猪瘟病毒。更加害个是，伊已经伫网络顶头卖半桶外。专警队员锁定骑机车姓陈的查某人，赶紧向前拿查，将拄进货的月饼全部查扣。越南的河鼠寄过来。越南河鼠寄过来的，自己买的吗？你们什么东西？里面是有那个。对着越南籍新住民姓陈的查某人入去主体，专警队发现较侪越南月饼，算成拢总53块，重量是11.66公斤。非洲猪瘟伫台湾出现警讯，专警队员第25及时拿查这批月饼，送验结果28公布，确认非洲猪瘟阳性反应。越南当地的网站，我们可以发现那个大量的越南的月饼哈。他就标榜说可以直送台湾。姓陈的查某人讲，为越南空运来台湾，这种方式已经半年外，大部分卖予新住民也是移工，数量也有待查清楚。若是互查到这53块月饼，是目前查非洲猪瘟走私月饼上大件的，主要的功臣就是这个移民官。叉烧跟腊蛇就是腊肠，那它这边有特别注明，它这个一个的重量是180克。看这么济越南文无啥困难，原来伊是越南籍新移民的第2代，伫网络进行侦查，发现违法犯罪，因为伊的妈妈是越南籍，大学4年嘛要去越南做交换生，这又对母语的熟悉来组织这批月饼捞入市面。对，就不像是一般肉是一整块这样子，他们买这些货会夹在一大群货里面，所以可能就是没有查到或是怎样，他们就是有个侥幸的心态。
潘林言表示，一寡新住民为越南寄来的物件真侪，加减拢会藏一寡走私品，也提醒新住民甲移工唔通炸走私品入来，无正依法会当罚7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可300万以下罚金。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来关心本土病例，咱国内本土病例昨昏新增加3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加强14525例。咱来看伫各县市的分布，目前咱台湾的病例超过4000例的县市有新北市，伫新北市是6886例，台北市有4855例，超过200例以上的所在伫桃园是794例，苗栗549例，嘉南316例。彰化274例，台中有207例，昨昏有新增加，昨昏无死亡个案。目前咱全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计共15991例。伫本土病例部分是占14525例。这个统计是疾管署上新的数字。来关心新北市昨昏新增加3个本土病例，伫CT值部分拢是30以上。若三甲顶一日较真的30个人内底，因的CT值嘛真悬，嘛拢是30。新北市政府是决定要替因验血清抗体，发现拢是阳性，这是代表讲，因伫进前1-2个月就已经去画着啊。全台3则增加3例确诊个案，拢集中伫新北，分别住伫永和土城甲邦桥。土城个案陪同带做伙朋友就医采检确诊，属于家户感染。永和个案陪红婿带院采检确诊，邦桥个案是到长照机构探视长辈采检确诊。因为3个人的CT值甲3甲案10个人CT值拢伫30以上，市府就加减血清抗体，拢发现是阳性，推测已经感染1-2个月，应该属于旧案。新北市长侯友宜就安尼呼吁中央制定快速的抗体检验流程，严格对待。为什么要建立中央做快速抗体检验流程？你才可以了解这个旧案到底是多久时间感染，如何去追这个源头跟厘清，怎么样去做好未来的应用跟作为。邦桥个案确诊进前，捌去树林科教馆，也坐运往返上北，去过万年大楼等地点，北市离岛公布的确诊个案。捌伫美国做过2支 BNT 卡热，去过北北基宜等6县市确诊进前，坐各种大众运输活动，去过家乐福、中庆安、三创甲光华商场，拢已经完成清销，3则停业1天。也毋过外界质疑，北市府公布卡热上慢，较会引起民众惊吓，市府也做出回应。如果发生错误，会造成更大的困扰，所以我们还是希望精准一点。但是对于我们同步通报商家跟场域去清销这件事情，并没有任何的迟延。北市府强调，个案卡热公布需要评估伊敢是也有传染风险，接触者敢是下当这压定因素，需要求谨慎。另外，新北的邦桥台湾8案伫确诊1688名员工体检全阴性了后，3则复检。侯友宜也鼓励3甲市民体检，阻断隐形传播链。记者综合报道。去年12月份，台铁高雄到瑞丰的铁基路边的路段有崩山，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昨昏是专工去现场稽查。另外，台铁嘛有伫咱全台湾67个所在，发现有可能有物件会走入去铁基路有危险。立委拢要求台铁爱赶紧改善，加强安全管理。一大片土石看现现的山坡，即阵已经一家一家甲固定掉的。台铁高雄瑞丰路段的山坡，去年12月大雨水崩山，2个月后才恢复正常通行。立委指出，台铁路线有异物入侵风险的所在有67搭，其中较严重的比级路段有28搭。伫台铁改善计划出来进前，即马是先做山坡改善工程。10月份才会提交交通部的改善计划，跟苏院长在4月份的承诺其实已经可以说是相关的这个进度严重的落后。28处的这个边坡 B 级的边坡改善工程，只要能够用工程改善的，我们就全力用工程来改善。今年会完成14处，明年我们会全力把
另外的14处完成。代替嘛讲，其中有部分所在会完成永久的实体隔离设施，甲义务入侵国境系统。伫完成进前会先用铁基条来防护。现在目前告警系统总共有26处，主要是为了预防落石还有土石流的这样的一个告警。那今年我们11处就会完成，明年我们会继续加紧哈，我们先把它做一个防护，好让这样的一个风险能够确实的被管控降低。那后续的比较永久性的阻隔设施，我们马上就会核定以后积极来推动，加速把它完成。代替表示，亲像交通啊，随风中这片山坡，好好工程完成了后，有用机器进行山坡的稳定度监测。代替人员嘛会定期巡查甲记录，若是有风台、地动等等，嘛会安排特别巡查。记者郭北君郑派文新北报道。镜头来南投集集有一间农场种一寡外国品种的花草，因为是粉红色的，真水，真侪民众去翕相去打卡。验伫今年5月份的时，农委会是甲这款草啊列做是有害的生物名单。农委会嘛要求业者爱甲撤掉。南投县长昨昏是亲身去现场监督。莫名走来游客伫围墙外口用手机翕，甚至违规停车，拢是为着南投这间农场所种的粉黛乱子草来。想袂到，煞毋知影要安怎入去。你们是从哪边来？农场业者引进粉黛乱子草来种已经是第3年，因为粉红色草原真浪漫，真做当地有名的观光景点，吸引民众前来翕相。不过因为有高入侵风险，今年5月农委会特地禁止进口的有害食物清单，要求南投县政府限期移除，若无配合，将罚业者30万。30执行移除这天，县长林明珍亲自到场。因为是农委会要我们执行的哈，所以请大家谅解一下哈。县政府像这个如果真正不会扩散的话来让观光客来这边参观。目前还没发现到我们的周遭有任何一棵它自然繁殖的现象。这是我们的心得啊，我们只是要把我们经验告诉有关单位。基区直接胖移除作物，县府表示，农委会引用采发业者的条文是多次计划法，毋是农业相关法规，显然这个部分的立法有缘不足。未来建议修法，才袂互业者甲地方政府毋知要安怎做。记者综合报道。青麻是乡村过去真重要的经济作物，为着要传承青麻的工艺，即马地方是有举办课程，带游客家己做草鞋。很软啊。对啊，琼麻踩起来是软软的，不是我们想象中就是粗糙，对，或割脚之类。青麻用过是做丝袜的重要材料，较早是乡村半岛重要的经济作物。不过时代改变，塑胶尼龙真紧就取代这项传统产业。为着莫让这个工艺消失去，注心推广环境教育，甲在地传承的优美粉，特别开课教大家用在地青麻做草鞋。因为呢，塑胶绳来取代琼麻丝以后呢，我们的琼麻呢就慢慢的被遗忘了，其实造成我们地球很多的污染，还有人对土地的不认识。要变一双草鞋，爱先甲青麻煮好滚，泡水，再个调湿。程序是高工佮复杂，不过学员拢感觉真趣味。因为我们这一代已经几乎没有看过草鞋了，所以有听过一些那个长辈说他们小时候去种田的时候是穿草鞋，这个我们比较没有办法理解，因为我们是活在一个品牌的时代。做一双自己的草鞋，或是可以穿的那种环保拖鞋，那就是我们可以减少一份对地球的伤害。杨美芬讲，开这个课程除了希望民众认捌在地食物，上重要的是会当回归土地，透过青麻创作，更较了解乡村的生态环境甲传统产业，甲在地历史基地的文化价值找倒转来。记者综合报道。虽然咱国内疫情有转好，也毋过一寡过来咱台湾的新住民，对东南亚来也是无法度转去因的外家。为了要减轻因对故乡的思念，新北市政府即马有推出防疫灶卡，邀请新住民做伙去煮故乡的料理，嘛有姊妹盘开讲来解乡愁。甲真侪色水的圆仔加入椰子签顶顶，做出泰国圆仔汤。这是粤式蛋卷。
搁有越南的煎饼，因拢是过来台湾10几冬的新住民，但是拄着新冠疫情，所无法度返去后头厝。新北市政府特别设立这个防疫小厨房，用网络实习教学。怀念家乡味，实在太想念家里的东西了。那因为一些小时候吃的甜点，其实在台湾在有些是还是买不到的，所以想要来做看一些我们自己的回味一下那个小时候的回忆。来自越南的李金光就讲，因过2、3冬就返去越南一届，即马敢若会使用电话甲家乡的爸母来实习，做家乡的料理，嘛是希望大家通较认捌因的饮食文化。新北市社会局表示，伫遮有11万的新住民，因为疫情，大家交流减少，才想讲利用线顶，互因有一寡消透心情的管道。在疫情期间，我们很多的这种实体课程没有办法进行，所以我们特别透过线上的一些活动来宣导。社会局指出，影片会不定时来推出另外受疫情的影响，自5月开始，嘛接到真侪新住民失业的案件，除了替因安排安心就工，嘛希望透过料理等等来替因找新出路，更加通甲共乡的姊妹啊加一寡互动。记者陈雅文刘随采访报道。生活消息来关心，明仔特别开学，高雄市的5号国中伫昨昏是校园大消毒，嘛有演练防疫假帮安怎使用。另外，已经做过预防针，也是还未做过预防针。预防针还未做煞了后，还未满14天的老师，这2天学校嘛安排老师爱做公费快筛。对大门口一直到教室外口内底，拢爱全药啊。阁有2天就开学，5号国中为着天狗日全校大消毒。另外，上要紧的阁有防疫，老师唔拿甲准备好各班的防疫用品请出来。全校84班学生食饭用的假帮嘛穿好啊，现场演练安怎使用。开始它是4个面都要擦哦。会紧张。为什么会紧张？因为还是有疫情，有点担心啊。为什么？怕被传染。已经3、4个月无转来学校上课，学生足期待，嘛紧张，拢希望会当赶紧注着有风射。目前全高雄老师注射率有9成，5号国中200多位教职员无注射的无到5%。教育局已经安排公费快筛。伊若准长资料啊。嘛开学嘛，要未满14天呢。这几天吼，今仔日甲明仔载，去快筛伫迄个民生病院。第一，这是拢公费啊，拢甲照册。另外，学校嘛准备2个防疫布瓶，要互身体无爽快也是发烧的学生，伫遮等家长接转去。目前班庆会嘛规划线顶举办。校长表示，防疫的代志真侪项，拢是为着要互学生安心转来上课。记者邓家文、为做高雄报道。真侪学校嘛拢有音乐班，音乐班的囡仔若是要分乐器，伫防疫期间是要安怎做？为着要学生囡仔嘛当继续练习，即马伫家己就有国中专工安排每一个学生伫家己的布棚内底会当分乐器，做伙来看。学生伫布棚内底分奏乐器，离开的时阵，搁爱用酒精消毒。家己是南平国中提供乐团分奏乐器的学生，一个人准备一顶家己专用的布棚，互因开学了后嘛当做伙练习。看起来那亲像一条一条的羊仔戏。基本上不舒服是不会有啊，然后再加上因为很久没有练习乐器和大家一起，所以非常兴奋。可能就只有没有办法聊天吧。老师是发想要用跟小吃部或者是餐厅的隔帘或隔板的方式，但是这样子还是没办法完全的防止飞沫喷溅，所以我们的老师就开始发想，那其实也有参考国外的做法，所以我们就这样子设计了防疫勇士。9月12日就要开学，家己市政府早时邀请市内所有各中小的校长做伙开防疫会议，除了宣布相关防疫方向，卫生局嘛指出，一旦确诊，学校需要做什么准备？那一旦确诊的时候，我们卫生局就会到校园去做疫调，这时候可能就是也要请学校来帮忙。家己市教育处表示，家己市的各中小学生拢有替因准备家己的假帮，教室内底嘛有装空气循环系统，希望学生的校园生活袂阁受到疫情的影响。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英国脱离欧盟了后，加上疫情的关系，即马是欠工欠甲真功夫，拢请无工人。农产品无移工，即马连
牛奶拢无法度生产。农产品是源头欠工了后，后手各行各业拢有受影响，而且连兽医师有诶拢离开英国啊，即马连动物诶健康嘛受影响。英国东南部草莓园里拄好是需要真济欧盟国家季节性移工来采收的时阵，也毋过受到疫情的阻碍，国家上脱欧了后，人力流通无亲像较早遐尔方便无国界。农业甲畜牧业立刻感受到欠工的痛苦，因为这辛苦的工作根本就招无本地的人工。1,000 pigs a week that should be going through slaughterhouses aren't being killed because there isn't enough butchers to process them. 另外，欧盟的重型货车司机也严重欠缺，影响到零售业原物料的供应链。英国全国1000多间麦当劳的门市，只好无要卖奶昔饮料，确保着汉堡这的主力商品原料的供应。行家连锁店难多，顶礼拜也因为鸡肉无够，关50间店面，其他速食店甲超市卖场拢面临类似的困境。封锁期间，英国民众长时间伫厝的，所以真侪人爱饲猫仔狗来陪伴。啊，佮心爱的猫狗尔破病，也面临兽医无够，连紧急的状况也挂无好的困扰。Due to Brexit, that we're having decreased numbers of European vets working over here, so unfortunately we're unable to meet that current demand for pet services. Also, COVID's got the inevitable impact with people having to self-isolate. 英国的宠物猫仔狗啊数量增加真侪，达到上千万只的水准。不过兽医人数煞伫减少，因为兽医的训练至少要5年的时间，所以无快速立刻解决的方案。未来远距离视讯医药门诊会更较接，医师也烦恼这段期间累积因后的这个治疗甲疫苗进度会增加后续处理负担。公司新闻施慧中编译。伫中东加沙走廊的囡仔，连看电影这款简单的娱乐拢真罕的有。最近欧盟赞助之下，当地有出现正特别的公车电影院，互囡仔人会当伫战火之下体验这款小小的幸福。囡仔一边食小小一边看电影，看起来真普通。不过对加沙囡仔来讲是真罕的经验。加沙的电影院伫100冲突中几多遍被破坏，大家拢只敢会当伫咧厝内看电影。为了要提供囡仔休闲活动，当地 NGO 团体由欧盟赞助开这间行动公车电影院。كتير كان الفيلم حلو وأول مرة أحضر سينما في الباص وكتير حبيت الفيلم。有人讲是豪华的公车电影院，唔但有大型无共舒适的座位，一个设计升降式的入口，方便坐轮椅的人出入。内面总共会当坐63人。一若放电影所需要的电，由车顶的太阳能板提供。为了要互更加侪人看电影，车厢的外口会当变做大荧幕。العرض الخارجي هو عبارة عن شاشة بروجيكتور خارجية، تمام؟ بتاخذ أكثر من مستوى في العرض، ممكن يكون مستوى عالي جدا بمعنى أن يكون الحضور أوسع ومساحة تكفي لحضور 500 شخص خارج الباص. السينما هذه حلوة كثير ونفسي يكون هيك سينما عندنا كبيرة زي السينما هذه عشان نضلنا رايحين عليها لأنه إحنا محرومين عشان ما نروحها. 这台几多种用途的行动公车电影院，载着真侪囡仔的梦想，继续伫咧加沙的大街小巷拍拍走，为冲突下的民众带来小小的幸福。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英格兰西南部的河狸因为天生就会晓起水坝，科学家认为讲，不管是做大水，也是可旱，这两款极端的天气，河狸拢会当发挥调节作用。所以英国环境部即马正在研究，看敢要野放更较侪河狸来协助对抗暖化危机。河狸伫咧水边啊，耍找物件食，看起来真古锥。环保专家发现，英格兰西南部德文郡的溪流最近有即款河狸了，当地环境变化真大。尤其伫极端天气，较不着就落大雨做大水，或者是温度真悬造成可旱。河狸为了要保护伊的受用树枝啊作为水坝，形成水皮，会当发挥调节的作用。Beavers at both ends of that spectrum of dry and wet can help us cope by reducing the flood peaks that go down rivers after heavy rain and also holding back water like this wonderful sponge we're standing in today. If it didn't rain for a long time, the river would still flow because of the work that the beavers are doing here. 有德文郡野放河狸的成功案例。英国环境部正伫咧评估，是毋是要伫咧英格兰野放更较侪河狸？不过有人主张，河狸就要有适当的管理，才袂造成农地的破坏。Beavers in the right place
can do amazing things. Beavers in the wrong place can cause damage, flooding farms, flooding property, taking out trees, flooding roads, and we've seen all that in this trial. 河狸所起的天然水坝，除了会当帮助平衡干湿的天气，也让伫咧周边形成湿地，吸引更加侪虫甲鸟仔，互规个生态环境更加丰富。棉花甲河狸和平共存，并发挥这款优点，协助人类反护气候变迁的冲击，是英国怎么伫咧评估的重点。公司新闻詹慧敏报道。天气报道在今日恒春半岛大东花莲会落雨，那北部天气是较乌热，湘北桃园会到黄色的高温灯号，高温会到36度。加强咱社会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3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2度；外岛是27度至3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